弟兄姊妹平安，愿今天上帝的恩典如同泉源甘露一样的临到生命中。今天我们要看的经文在马可福音第五章21节到43节。在今天所看的经文当中有两个故事，他们都是在生命中遇见极大的绝望跟困境，但是却在耶稣基督的恩手当中得到了翻转跟突破。先是生命中得了血肉病12年的这个妇人，她在医生的手中耗尽她一切的家产，她的生命陷入一个极大的困境跟无能为力。当她听见耶稣医治的大能，她心中想的是，我是不是可以掺杂在众人面前偷偷地摸耶稣，我的病就可以得到好处。原来血肉这个疾病是不洁净的，所以这个妇人不敢明明地祈求耶稣的医治，她怕引起众人的反感，所以她希望偷偷地在耶稣的身后摸他身体，他的疾病得到翻转。没想到当他摸耶稣的当下，他的病马上就好了。耶稣感觉到身上有一股能力出去，耶稣就停下来问说，谁摸我？门徒就在想说，这么多人拥挤你，你怎么问说谁摸我呢？原来当这个妇人心中带着极大的盼望跟期待的时候，神的能力就临在她的身上。耶稣为什么要把这个妇人找出来呢？因为耶稣要遇见她，要让这个妇人生命中经历到神完全的医治，要让她的信心得到提升，让在她生命中神成就的美事得以完全。特别是她12年的血肉的这个疾病，众人都知道她被那个不明欲跟那个不洁净缠身，耶稣要找到她，要让她身体已经得着痊愈这个事实让所有人都知道，以至于能够恢复她原本的社群关系。就如同经文所说的，女儿，你的信救了你，平平安安的回去吧，你的灾病痊愈了。就在血肉妇人她的疾病得着医治的时候，埃鲁却很惊讶地听到她的女儿已经过世了。她的家人告诉她说，不用麻烦耶稣了，因为你的女儿过世了。耶稣马上告诉埃鲁说，不要怕，只要信。所以呢，就带着2、3个门徒彼得、约翰、雅各能够来赶到埃鲁的家中。在埃鲁的家中，耶稣宣告一件非常重要的事，不要乱嚷，不要哭泣，孩子不是死了，是睡着了。在许多的善笑跟那种好像不了解的那个叫嚷声中，耶稣把这些没有信心不懂得仰望神恩典的人撵出去。他单单带着埃鲁的家人和埃鲁跟他的家人及3个门徒进到这个当中。耶稣宣告说，闺女，我吩咐你起来，大力大鼓你。这个因为生病而死亡的闺女立时就坐了起来。我们看到在这个当中，当神的恩典临到这个家的时候，当他们懂得运用信心来到神面前支取神的大能的时候，他们都经历到神极大丰富奇妙的作为。不管是血肉的妇人，不管是埃鲁的女儿，他们都在神大能的医治当中生命得到翻转跟康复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们生命中或许像他们会遇见极大的难处，陷入到绝望跟绝境当中，但是当我们仍然能够向着神有一个极大丰富的盼望跟信心，我们就跟他们一样能够进到上帝医治的大能跟翻转的能力。让我们再次低头，我们起来祷告。亲爱的父神，我们来到你面前向你献上感恩。主耶稣，我们都知道我们生命中都会有难处，都会有过不去的关卡。主耶稣，在这些关卡当中，我们的不知所措跟无能为力常常让我们在这个当中也失去了信心。亲爱的主耶稣，你总是扶持我们帮助我们的神，求你赐给我们信心，让我们在里面有一个永远不失去盼望的这样一个恩典，所以我们能够凭借主你给我们的信心，能够在你面前支取从你而来的力量，让我们生命中得着翻转跟突破。谢谢耶稣，这是我们祷告祈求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，阿们。